都是一些松乳菌，你看，很典型的松乳菌。那里还有，看看，哇，好漂亮，好漂亮的松乳菌呀，好大呀，看。这里小小的一朵，那里还有好几朵。长得好漂亮啊！哇，好漂亮！还有一个很大的。看看，看到了好多好多的松乳菌哦，好漂亮的松乳菌，看看，看看这一朵大的，这一朵很大，很典型的松乳菌。然后松乳菌真的是我很喜欢吃的一种蘑菇，就是口感很好，我就觉得比牛肝菌好吃很多呀，就是味道也很香，就是有一种松树的香味。然后你看它的根，这里面是空心的，空心的。看这朵，就完整的小的。很典型的、很漂亮的松乳菌，看我采到了好多呀！今天就在这一片的地方，看，那里还有一颗，看，好漂亮！哦，漂亮，好漂亮！看看。哎呦，Hello！ 我的天哪，这里真的是超级多的松乳菌，然后带大家来看一下，看，哇塞！去拿把小刀吧，看，看，哇塞，好漂亮！好，我继续摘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上面还盛着很多的露水、雨水。哇！是不是有点大？会不会很老？
我记得去年碰到松乳菌也是好多虫子的，今年就是好完整，好漂亮呀！它们怎么能长这么大呀？把我的篮子拿过来，这里还有好多。这个是不是？感觉像捡菜一样，是不是像捡菜一样的？这就是松乳菌了。哇，我第一次一下子捡到这么多的松乳菌，是不是很漂亮？还是在这个地方，还是在同样的这一个地方，这里还有好多的松乳菌，我感觉我都不想捡了，有点凡尔赛。看，今天是一个松乳菌的专题，好漂亮啊！太漂亮了。还有这里，看，我是第一次捡到这么多的松乳菇，真的有点忍不住想要炫耀一下，凡尔赛一下。哇，真的好多呀！我觉得松乳菇的话，它的味道是一个非常特别的一点。它的味道的话，是有一股松树的香味嘛？看看，哇，看看。然后中间的话，它有点凹下去，它是一种很明显的橘黄色。菌丝的话是这样的，褶一褶的，然后中间有点空心的洞，然后这个边缘的话也是橘黄色，然后如果一旦受伤的话会变成黄绿色。我在以前的视频当中也讲过，啊，真的是我最喜欢吃的一种蘑菇了，我觉得口感特别的好，而且对于懒人来说，它比牛肝菌的清洗要方便很多哦。捡一颗牛肝菌来给它们做个伴，哦，好漂亮！在一堆松乳菌当中，牛肝菌。在这一片看着就已经被人扫荡过的林子里面，还是会有不少漏网之鱼，好多的牛肝菌，看看。篮子，看看。
其实牛肝菌我已经不是很想剪了，但是好漂亮呀！今年的牛肝菌都好漂亮，今年的蘑菇都好漂亮，没有虫子实在是太好了。看，对不起啦。你们都捡到篮子里，和我的松乳菌作伴，打算继续摘我的松乳菇。好漂亮！看它的根，很明显吧？看。为什么长这么好看呀？就把它放在我的篮子里吧，要记住它的香味哦。